大家好，我是可奶爸。刚刚跑了5公里，还是比较舒服的。最近晚上睡觉啊，我老婆说我打呼噜，以前从来没打过的，最近为什么打呼噜我也不知道。大家都说啊，打呼噜也是一种病，但是呢，又没有什么看医生的必要啊，就靠自己去调节锻炼啊。也有人说是因为压力啊、睡眠啊导致的，但是以前我从来不打呼噜的，就是今年开始突然性的打呼噜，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所以呢，我现在晚上呢出来跑下步，锻炼一下，看一下后面一些效果吧。但是我已经跑了大概半个月了啊，我老婆也有说，现在呢比前面那时间有缓解，就是说没有那么严重，只是偶尔会也有，偶尔也没有这种情况。最近半个月我坚持跑步，但是不是每天跑啊，有空就跑，每天5公里，一般每天5公里的用时在35分钟左右，也就是平均速度在7分钟左右。刚刚跑完步，感觉确实比较舒服啊，出了汗，全身爽。其实我脖子也很痛，但是跑完步这回就脖子也很放松了，也很舒服了。其实坐办公室坐得太久了，对身体还是有害处的，还是有时间还得锻炼的。不是说要你每天坚持锻炼，有空锻炼一下对身体有好处。希望以后坚持一下，希望再跑一段时间，这种打呼噜习惯能去掉。我暂时是以运动来解除这打呼噜，但是不知道有没有效，看后续的效果吧。好了，现在跑了5公里，现在也准备回去了，也不跑多了，跑多的话膝盖还是有点累，刚开始，毕竟我也这么胖，有144吧，140，不对，应该是154到156。跑步也为了减肥吧，是不？可能也因为胖了才打呼噜的，也有原因。好，这期视频先到，拜拜。